警察接到报警，发现一名刚被强奸的妇女正在几乎魔怔的不停刷着排水口，想冲掉强奸犯留在身上的肮脏东西。见状，他赶紧规劝那些东西早没了，你已经清洗干净了。而听了这话后，罗瑞仿佛才回到现实，终于明白一切都已经过去了。可随着他讲述出被侵犯的过程后，警察又被震惊到了。犯案手法如此似曾相识，嫌犯竟疑似151集中逃脱惩罚的广坤，但大队长要求要有证据，毕竟上一次已经抓住了，却又让他逃了。于是警方又详细为罗瑞录了口供。果然，当罗瑞再次描述受害经过时，他刚开口，警察就知道下一句要说啥了。歹徒同样先用衣服蒙住罗瑞的脸，然后再进入他的体内。He was inside me. He pushed hard and hurt, but he kept saying, "Is this how you like it?" "Is this how you like it?" 完事后，同样带着罗瑞去冲了澡，洗掉了所有证据。因此，这么看来，凶手就是广坤无疑了。但罗瑞也没看清对方的长相，所以又是无法指控。然而，接下来出人意料的是，并不是罗瑞报的警。那这么说，报警的这个人就是目击者了。只要他看到了，就可以指控广坤了。于是，警方接下来的任务就是赶紧找到这个报警人。他们重听了接警录音，结果显示报警人不仅是个女人，而且还传来了狗叫。然而接线员却表示，对方是用公用电话打的，因此无法确定机主。随后，警察便来到了罗瑞楼下，想弄清从外面哪个角度可以看到室内。不料从罗瑞家里向外看去后，对面的公寓里恰巧有只狗狗，这不正好和报警录音相符吗？于是俩人立马来到了对面。不料屋主人竟是个盲人，但警察疑惑昨晚有没有别人在，结果有人交代，昨晚年轻的邻居过来帮忙遛狗来。就这样，警察又来找了邻居，想知道是否狗狗冲着一名打电话的女人吠叫过。不料男孩表示狗狗是导盲犬，受过严格训练，不会咬人的，并建议去找街角报刊亭问问。而他这么说是有原因的，因为这里正有一只乱咬人的狗。随后警察就询问起他昨晚是否咬过那边电话亭的女人，结果还真找对了狗。接着老头讲述了女人的穿着，她穿着丁字裤，可当警察要求他配合做素描时，老头竟没看清对方的脸，而这不由得引起了警察的疑惑，你都看清穿丁字裤了，却没看见脸。不料老头理直气壮的回应，我看见内裤痕了，再说我喜欢看翘臀，对脸却不感兴趣。对此警察也无话可说，老头爱看哪里那是他的自由。就这样，警察找到了电话里的狗，却没找到目击者，这让严谨的大队长还是不能下定论。而这时又传来了消息，目击者报完警后，同一部公话又拨了另一个号码，竟是打去了广坤家。这就非常奇怪了，广坤正在强奸他人时，楼下却有人给他家打电话，必须弄清是咋回事。随后警察立马就来到了广坤家，但家里只有妻子在。不料提到昨晚的电话后，妻子竟大道哭火，她声称有个女人在骚扰我，一打电话就说你丈夫是强奸犯，并且昨晚她说她现在又在强奸别人了。于是警察说出了昨晚的性侵案，可女人坚称广坤昨晚在家，她不是强奸犯，但警察显然不信。可妻子表示挂了电话就睡觉了，没必要因为一个骚扰电话就吵醒丈夫。结果这让警察更怀疑妻子是在包庇。接着他们就查起了广坤家的通话记录，最后发现妻子每次接到骚扰电话都会通知电信公司，但一查都是公用电话打的。而时间往前推1个月，妻子接到的第一通骚扰电话却是手机打的，对方的号码警察很熟悉，竟是上一集被广坤强奸的哈波的。所以这么看来，是哈波一直在跟踪广坤了，这可构成了犯罪。随后警察就来找了哈波，可哪知他竟主动承认了是我报的警，不过却狡辩这不叫跟踪，而是保持合法的距离观察他。但警察当即告诫不要玩文字游戏，对此哈波不以为意，随后就很痛快地讲述了昨晚的经过。我先开着广坤进了小巷就不见了，接着就看到了防火梯，然后我围着大楼转了1周，确保没跟丢。于是我就想广坤可能正在强奸别人，因此就报了警。可警察认为这是很危险，你把握不住啊孩子，哪知却遭到了哈波的嘲讽。他对自己莫名有信心。接着警察又提出骚扰妻子的事，不料哈波更激动了，更是认为妻子在包庇强奸犯，而你们又没时间对付他，所以只能我亲自动手了。这整个警察立马无言以对了。现在的哈波已不是当年的哈波了。然而问题是，现在没有证据证明广坤是强奸犯，所有针对他的行动全是猜测。于是为了以防万一，阻止广坤继续犯案，警察决定接手哈波的工作，由他们去跟踪广坤。就这样，警察先是来到广坤的公司，直接找到他的老板，有意无意间暗示广坤是强奸犯，先把他在公司的名声搞臭。不料在谈话间，老板透露广坤经常去德州出差，而这竟一下提醒了警方。于是他们立马调出了过去6个月里德州发生的所有强奸案，结果其中有3件犯案手法和广坤类似，而在同他的出差记录比对发现，这3起案件发生时，广坤还都在那里，这说明极有可能也是广坤干的。并且巧合的是，明天广坤又要去德州出差了。于是大队长指示立马跟过去，监视他的同时在询问3名受害人。
就这样，第二天警察准时在火车站巧遇了广坤，然后陪着他一起去了德州。到达后就开始对受害者进行了询问，结果3名受害者描述的过程基本都一致，并且与罗瑞和哈波的相类似。He asked, "Is this how you like it? Is this how you like it? Is this how you like it? After he raped me, he made me shower. He washed me." He had me in a cold shower, washing his semen off me. 这肯定都是广坤干的了。随后俩人先发回来了一份清单，上面是3人被强奸犯拿走的珠宝，而这边派出所收到后，立马拿着去找了广坤妻子，试图让他辨认，看是不是广坤把这些珠宝都给了他。但女人声称丈夫很有钱，不会偷东西的。于是警探就解释这是一种病态，强奸惯犯经常拿走物品，以便事后看着回想。而他们当然也想到妻子会包庇，不过这也是抱着试试看的想法，万一可以使夫妻之间产生猜忌的呢？结果还真让警察赌对了。妻子虽然嘴上说着不相信，可回家后还是翻找起了珠宝，并在不久后来到了哈波家，又恰好在门口遇见他和警察在一起。随后妻子向哈波道了歉，因为他有了罪恶感，可这倒把哈波整懵了，不明白妻子怎么突然改变心意了。而当警察询问原因后，妻子则默默从包里拿出了一袋珠宝，这就是她按照清单找到的赃物。她已然相信丈夫就是强奸犯了。随后妻子就来到了派出所，详细交代了每样珠宝的来历，当然全都是丈夫以各种理由送的。而有了妻子的口供，这下终于可以逮捕广坤了。接着妻子帮忙帮到底，立马给广坤打去了电话，限令他马上滚回来。当然是2名警探陪着广坤一起回来的。可刚下火车，他就被早已等候的警察逮捕了，然后就直接进行了指认，同样仍是每人说出那句你就喜欢这样吗。而当广坤说完后，罗瑞立马认出了这个声音，接着继续指认。德州的另3名受害者也同样辨认出了广坤的声音。随后检方就对广坤提起了公诉，他当然不认罪了。然而检方想打赢这场官司也不是那么容易的，因为广坤请了2名律师辩护。当罗瑞指认是广坤强奸的自己后，律师立即对指认方式提出了质疑，因为罗瑞是靠声音认出他的。随后律师就播放了一段录音，让他辨认，可罗瑞却听不出来。这下律师可得意了，因为这是罗瑞一位很熟的同事的话，可罗瑞却没听出来，从而证明他靠声音指认不成立，这让检察官一下子感到了压力。随后轮到妻子作证了，可由于配偶特权，检察官只能询问他是从哪获得的珠宝，除此以外的事一点也不敢问。而刚开始妻子还挺镇定，详细说出了收到的每件珠宝的时间，这样检方就可以用时间点掐死广坤，拆穿他是购买而来的谎言。然而意外还是发生了，当妻子看到一枚戒指后，竟突然变得激动起来。He asked me to try it on, and then he got so excited he had to have sex with me. Objection. He would get so excited if I wouldn't have sex with him, he'd masturbate. 这下可坏了，见状检察官赶紧阻止他，但妻子只顾发泄情绪了，什么也听不进去，而这也明显触及了配偶特权。律师则抓住机会要求审判无效，因为配偶间的交流不能作为证词。法官当即同意了，接着就宣布解散陪审团。本次审判无效，广坤被无罪释放了。妻子后悔也来不及了，对着哈波只能说 sorry。而广坤甭提多高兴了，毕竟又一次逃过了惩罚。对此更闹心的要数检察官了，晚上就和大队长喝起了闷酒。他已经失去了再来一次的信心了，但大队长劝他一定要为受害者伸冤。而就在检察官不想听唠叨之际，电话铃突然急促响了起来，广坤家居然出大事了。妻子称广坤刚才不停地打我，最后别无选择，只能一枪将广坤打死了，也算是恶有恶报了，并且现场也被哈波清理过了。他的理由则是不想血液渗进地板，但警察一眼就看出来这是在销毁证据。可哈波仍是装糊涂，而当警察问谁开的枪后，这是要追究责任了。结果妻子竟主动承认了。可是其实大家都知道，经常练打靶会开枪的人是哈波，显然他不知用了什么手段让妻子背了这口锅。